梦幻空花，67年，百鸟烟眉，秋水连天。天童弘治正觉禅师以此诗感叹人生岁月的短暂与虚幻，直指生命与实相的虚幻与无常。梦幻空花预示万象如梦幻露电般转瞬即逝，无时可值。漫长的67年人生，亦是无尽幻象中转瞬即逝的片段。百鸟烟眉象征个体的消融与无痕，自我执着与行迹如飞鸟没入烟波，无痕无存，便是彻底放下。秋水连天开显心灵广阔、澄澈而无限的境界，这是洞悉万物缘起性空后的超然，亦是与自然融合。在此境中，人生百态皆为流动风景，看破幻象，便得内在宁静与自在。